眼前这个建筑大家都非常熟悉吧？这就是国家体育场，也就是咱们大家俗称的鸟巢。现在马上天就要黑了，一会儿鸟巢会亮起灯，亮起灯也是非常的漂亮，白天看起来还要更加的壮观。我现在是在它的西侧，那我身后呢就是水立方。鸟巢是2008年北京奥运会的主体育场，这里举办了奥运会的开幕式和闭幕式，工程占地面积20.4万平方米，这里边有观众坐席91000个，如果再加上临时坐席的话，可以坐11万人。这个体育场的设计呢，是有叫雅克、赫尔佐格、德梅隆以及李新刚设计的，由北京城建集团负责施工。北京的秋天真的是正式进入了啊！大家看，今天人也不少，明天就是中秋和国庆节的小长假了，人会更多。在此也祝大家双节快乐。如果现在来北京的话啊，大家一定要加一个长袖的外套，不然一早一晚还真的有点凉。里边的灯啊马上就要亮起来了，亮了灯之后啊，看着更漂亮。鸟巢是可以买票进去参观的，进去感觉又是不一样。这灯亮起来了，您看看像不像一颗红宝石？体育场的形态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形如孕育生命的摇篮，它的意喻呢就是人类寄托着对未来的希望。设计的时候是故意把这个钢结构暴露在外边呢，这样的话呢就是可以形成一个自然建筑的外观。鸟巢是2003年12月24号开始建的，2008年3月完工，总造价22.67亿元。这里也是国家标志性的体育建筑，主体结构可以使用100年，耐火等级1级，抗震烈度是8度，地下工程防水等级1级。北京鸟巢呢也是入围了10大建筑，时间过得可是真快，2008年距现在已经15年过去了。2008年奥运会的时候那一幕，回想起来仿佛就像昨天一样。一会儿咱们近距离的看一下鸟巢，咱们先看一下这条路啊，这条路就是北京的中轴线。您看看多少人来这儿玩啊，全都是跟着旅游团来的，这应该都是一个团。它的西侧呢就是水立方，水立方也是可以进去参观的，开冬奥会的时候叫做冰立方，灯亮起来也是非常的漂亮啊，这里边可以游泳，还有很多水上的一些活动。咱们来看一下这个中轴线上的建筑啊，后边的5颗大钉子叫奥运塔，前边这个白色的叫转播塔，这就是当时开奥运会的时候各大媒体转播的地方。这个转播塔只有7层啊，只有7个转播室，必须得是大媒体啊。央视应该不是在第3层，就是在第2层，所以说必须得是大媒体在这儿转播，小媒体来了没有转播室。咱们来近距离的看一下这个鸟巢啊，您看多少人在这儿拍照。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鸟巢前边的这个路灯啊，看一下眼前这个路灯，它的形状特别像银杏叶啊。这个灯价值不菲，但是它的功能也是非常强大的。咱们可以看到啊，每一盏灯的下边还有一个附属设施，也就是这个长方形的。大家知道这是干嘛的吗？这是一个储存电的，因为它的这个整个灯杆包括灯上面的这个叶子全部都是可以发电的，是太阳能的啊，发的电呢就储存在这个设施里边，而且这些电呢足够这个灯的照明或者是其他照明使用。咱们来近距离的看一下鸟巢，一会儿带大家看看能不能看到里边。鸟巢的这一周有很多的入口，奥运的那个火炬就在鸟巢的东北角。一会儿往前走啊，走的离鸟巢稍微近一点了，可以看到，你看那边写着一个 A 口，在那边啊是可以看到那个火炬的。咱们再来看一下这个路灯啊，您看这一排全是这样的路灯，这个转播塔也亮起来了，晚上也是非常漂亮的。咱们继续往前走啊，走进去看看能不能看到鸟巢里边，这个是 A 口，如果在 B 口的话可以看得到火炬。咱们看鸟巢前边这个绿化带里边这个照明的灯，这个灯的形状也是一个小鸟巢，亮了的话也是非常漂亮的。您看看就是这样的啊，这个形状漂亮吧？这两侧的绿化带上全都是这样的灯。咱们要去的是 A 口，鸟巢这一圈有20多个口，
两侧绿化带里边这个照明灯亮起来也是非常漂亮的啊。您看鸟巢亮了，红色的，真的非常的好看。前几年我进去过一次，带孩子去里边玩，里边有一个滑雪的项目，那是几年前进去了，好几年没再进去过了。这个鸟巢开完奥运会之后呢，也有明星在这里边开演唱会，我记得是这个汪峰就在里边开过，好像不止一场演唱会。这儿这个门开着呢啊，咱们进里边，应该走到里边就不能再往里走了，再进去的话就要买票了。鸟巢可以登顶俯览北京城，那非常的震撼呢。近距离的看一下这个鸟巢，感觉心情有点激动。走近站在这儿啊，能看到里边的座椅，里边非常非常的大。我现在啊是可以看到里边的座椅的，我不知道大家通过镜头能不能看清楚，那座椅啊一排一排的，也是红色的。这样看啊还是看的不是很清楚，大家有机会来了啊，买票可以进去参观吧，进去看能完全看清楚。您也可以登上鸟巢顶端俯览北京城，那肯定非常的震撼。咱们再看一眼水立方，这个视频就结束了啊。水立方给人的感觉也是非常的震撼。火炬就不去看了啊，要不然我还得绕到那个闭口，以后再带大家看一看那个火炬。那好了，这个视频就跟您分享到这儿了，咱们下个视频见。